你知道现在国外最夯的极限运动是什么吗？那就是弹翻床。这项运动呢，就是把跑酷结合了弹簧床，不管是大人小孩都可以在上面尽情跳跃，而且哦，技术好的话还可以在空中翻滚，耍出各种花式。医生还说啊，小朋友练习可以增加平衡感和协调性，到底有多酷？赶快请到特派员周庭宇来告诉大家。特征班再来个共同班，现在全球最夯的极限运动弹翻床，新闻news一下，马上带您来体验。这样子对吗？对。跳的时候身体打直，手还要一边画圈，把重心向上带。那几个动作是可以保护你自己，然后又很好玩的。好。比如说跳起来，我们可以变成棒子，弹回来。起不来。因为你的脚不能先碰到，你要跳起来的时候直上直下。熟悉跳跳床之后，我们赶快到弹力更好的白色区域练习跳进泡棉池。跳成功的感觉怎么样？很好玩。跳跳床这项运动已经有200多年的历史，目前也是奥运的比赛项目之一。而且医生说，小孩子做还可以增进脑力和协调力哦。只要是小朋友哈，他那个长得差不多两三岁以上，大概就会跳得很好。他对他的协调性啦，还有他的专注力都有帮助。不管是大人小孩，都是第一次跳就能上手。而刚才教练的帅气转身法，婷宇花了一个下午也终于学会了哦。如果还想做到更高难度的动作，可能就真的得多来几趟了啦。